1000多个日子以来，这座城市每一步都走得非常辛苦。我们用勇气期待的经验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在我们走上世界舞台之前，我们要欢欣成为一座进步的城市。感谢在这艰辛的过程中先行者的付出，大家的包容，更感谢每一位参与这个改变的伙伴，让我们把握一次台湾的机会。